这台屏幕的话，480，你们认为贵不贵？如果觉得贵的话，打在评论区。兄弟们，今天就不挑机了，今天呢处理一个售后。然后的话，这个小姐姐她的是一台叉骂，她的屏幕她人为摔成这样了，然后寄过来，我们去给她换一个屏，因为这个压牌压不了了。我们给那个维修师傅也看了，压牌压不了，我们只能换屏。然后的话，我们来华强北看一下维修或者是换屏，看一下到底需要多少钱。走，我们去楼上去找个新屏看一下。走 ，Let's go。Later。我们现在就来到这个2楼去找一下那个叉骂的原屏。老板，你这个那个叉骂的原屏吗？台阶 A 货。台阶 A 货叉骂的。嗯，对，这个应该没用了吧 ？A 货没用了，出现了。你要 A 货还是 B 货 ？A 货。A 货叉骂 A 货。什么？叉骂 A 货就有那么档口，2648A。OK。那个叉骂有现货吗？有。那你给我看一下呢 ？A 货、台阶 A 货的。等一下，我拿几个给你看。啊，对，就挑一下。拿2个过来是吧？没货啊，货很少。这个你给我报价的是480是吧？对，这个比较好。对，这个看一下。这个确实还可以。擦一下。有一点。这种有一点点暗滑，好像。不会。目前这个还是可以的，很丝滑。没事就拿这个，也没得挑了，2选1。这个很漂亮啊，现在市场也很缺货，这种材质好缺货。兄弟们，这台屏幕的话，480，你们认为贵不贵？如果觉得贵的话，打在评论区。然后我们现在的话，就拿去给他把那个屏幕换一下就行，走吧。好了，然后我们配件是已经搞好了这个屏，然后我们搞了一个防水胶，然后去找一个我们经常合作的档口去把这个屏换一下就行了。来，着急吗？今天搞定不？那晚一点，就是再换电芯呗，再给他换一个超充电芯，好吧？然后晚点来了。兄弟们，这个昨天已经弄好了，今天看一下效果啊，原屏的效果，嘎嘎到位的啊。然后我们是给这客户是直接换屏，然后直接给他换了一个超容电芯。就是你们感觉我们这边的维修的一个成本到底贵不贵？如果感觉贵的话，打到评论区我们讨论讨论。这台也是给这个小姐姐弄好了，我们正常给她邮回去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了，想了解最新市场行情的，关注我。